大家好，我这里呢是仁皇宫，那个仁皇轩辕皇帝宫，嗯、自从我4年前，接到这个上天赐给，埋下了这个，就是说接到这个，就是给全球带来和平的法力之后，我们就一直在努力着做这样事情。然后呢，这个这4年多了，我们的祈福和平的这个莲花灯，每个初一十五都有点起，每个就是有很多善信给他们管理的国家点灯。现在呢已经有135个亲善大使了，全球225个国家，还有部分呢就是没有找到。现在呢，因为当初是我接的令牌呢，然后呢，我的身体呢就一直和这个地球都连着。我左边是东方，右边是西方的国家。然后呢，地球有什么事情发生，我自己身体就可以知道。所以说现在那些找不着了，那个我就不找了。不找的话就直接我全部。找不到了就全部那些国家就找我就行了，我就是世界亲善大使，哪些国家就是说有什么事情呢就直接找我都行了。我需要什么资料的话也希望都能给我那个寄过来，都能给我送过来。所以说这一次我点了一个地球。整个地球的全球225个国家了这个灯。然后呢，今天呢我特别摆上这个上天赐给我们的这个金饭碗，因为那个天上赐了金饭碗呢我已经接到了，然后我们的善信呢都应该有做功德的福报了，都会接到。这个呢是汉白玉的，然后呢这个碗呢还是蛮不错的。我希望我们的善信呢都能开开心心的接财。仁皇宫呢就是说这个财呢是接的是天上了财，天上了财呢就是说这个财源滚滚呢是向弥陀佛，天上的财都有他派的，他也是那个天道的那个创始人，但是现在的天道的人呢，并没有给这个拯救末日劫难还有这个雾霾啊做点贡献。这个呢也是不合适了。天上的财呢，反正是有做就有，这是我今天。皇帝指示了，特别上了这个给地球爸爸、地球妈妈特别上了龙凤呈祥的香。关于地球爸爸、地球妈妈呢，我呢从4年前我写那个爱神之金剑的时候，我有看到地球妈妈，当时她的脸呢是80多岁的老奶奶，满脸都是那个皱纹，然后那个很苍老的样子。那时候我没有来得及看那个地球爸爸。当时皇帝就给我说，地球的资源呢剩了20%，有可能就说我们有一天会没有饭吃，所以我写了那个最后的黄金大餐那篇文章。现在呢，经过这几年仁皇宫这几年的保护呢，这个地球妈妈呢，现在呢，她的身体还好一点点，能就是说扶着她搀着能走，但是呢，就是肚胀，身体到处都是肚胀，那个就是不舒服，那个很难受的样子。然后地球爸爸呢，之前是一直都不能动。身上到处都是大窟窿小眼子的，挺吓人的样子，我看到我都怕。今天这个龙凤呈祥的香呢，也希望他们的身体呢，快点恢复。我希望呢，地球上，有更多人，给日月重生做到贡献，给和平做贡献。我这边呢是马来西亚皇帝文化研究总会，我呢是仁皇宫逍遥公主。我也希望，有愿意过来的话，我这边的地址是蕉赖9英里，蕉赖9英里，那个日本创价协会对面，99店隔壁楼上，仁皇宫就在这边。然后呢，
要给我联络的话，我的电话呢是010-315-9591，那个微信呢是素女养生的拼音2012，微信呢是素女养生的拼音2012，希望能多一点朋友呢给我们支持。